不是前两天买的两只金丝熊吗？然后我发现这两个家伙好像不是很敢吃东西，他们两个的食盆里面的东西好像都不怎么敢动的，都没吃过一样。为了防止他们两个饿得跟包子一样瘦，所以我做了一个决定，我又要做辅食了。来给大家看一下我都准备了哪些食材吧：西兰花、红萝卜、玉米、鸡胸肉、南瓜、鸡蛋、加。现在让我去把这些食材都处理一下吧。食材已经全部处理完成了，接下来就到最累的一步了，全部打碎。两个多小时做了那么多，称一下多重吧。来称一下，差不多4斤，拿一点蒸给他们吃。哦，真的好香啊！哈哈，得懂啊。先给这个奶油蒸熊来点吧，还睡觉，起床啦。哟，果然没有哪个鼠能够抵挡得住我捕食的诱惑。大胖妞也开始吃了，看见没有？嘿嘿嘿，好了，别的鼠也要吃点，来吧，你们两个也吃点，包子是多吃点吧，给孩子饿得瘦死了，多吃点啊，别给我饿瘦了。剩下这些可以放在冰箱里面，用保鲜盒装起来，吃的时候再包上蒸就好了。好了，我们这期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拜拜。